比起罗尼那恶心的健身餐，卡特这个就好很多了，起码看着能咽进去。今天带大家看一下04年的卡特朴实无华的练胸日，看看和罗尼的有什么区别。先从卡特的大别墅开始，3辆豪车一排排。但是最吸引人的还是这个灰色大悍马，简直就是肌肉男的标配。臂王小李开的是黑色的，罗尼的是黄色，也符合他的性格。随着镜头再往里一看，卡特爬这么高，原来是夫妻双双在做有氧，还是空腹有氧。这是今天卡特要开的座驾，保时捷，应该是个911吧。旁边还停着个宝马，就这条件，不说家里有矿也得是个3代从商。爬完楼梯开始快走，都知道卡特的训练是出了名的大容量，做个有氧都要整2个动作，2条大腿忽闪忽闪的，有氧做这么久不怕掉肌肉。好了，开始吃早餐，上来就是一杯橙汁，然后再吃盘子里面这不知道是什么，这应该是蛋清裹着某种东西，应该是鸡胸肉。哎呀，我收回视频开头的那句话，能当顶尖健美运动员，首先就是没有味觉。这杯子里面不知道是什么，偷摸着挖了一勺喂到嘴里，估计不是肌酸就是某种补剂，还得用水冲下去。哎，不是，卡特这早餐怎么吃的乱七八糟的？刚喝了一口加冰橙汁，冒着热气的咖啡也整上了，你是搁这儿玩冰火2重天呢？这里还有一大盆燕麦片等着他呢，旁边放着一盖子小药丸，应该是各种维生素什么的，因为他和罗尼一样也很少吃蔬菜。就这么多种类，吃个早餐力竭了。然后开上他的保时捷来到健身房，130公斤的大体格子也给跑车上了个大重量。来到的是黄金健身房 Ghost Gym， 先不急着训练，来做有氧，太空漫步呢。好了，做了20分钟有氧，终于可以开始训练了。这卡特也是有隐背症，走路也把背直起来，这种症状一般遇到比自己大的自动治愈。算了，卡特这隐背症估计好不了了。开始训练，第一个动作站姿体踵锻炼小腿，说是练胸日，这一上午过去腿力竭了，光有氧就整了3个动作，这还力量训练整上了。这个动作一共完成3组，每组10次。第二个动作坐姿体踵依然是锻炼小腿，不是，算了，等不及了，强行练胸。真正的第一个动作，上斜的器械夹胸，先来个充血组预热胸大肌。这个器械就很舒服，它的阻力是抵在大臂上的，可以更好的孤立胸肌，减少手臂的代偿。你看，没等做几下呢，痛苦面具戴上了。卡特的训练环境比罗尼就好太多了，罗尼的大铁管主要还是盘哑铃和杠铃，固定器械很少用。这个动作卡特完成3组，每组15次。接着来到第二个动作，平板哑铃卧推，小重量就不看了，容易看睡着。直接来到每只手120磅，也就是55公斤，这绝对不是他的极限重量。卡特的训练还是相对于保守的，不像罗尼天天就掖巴的，每只手拿90公斤推胸呢。卡特可不这样做。不过话说回来，罗尼是8连冠，卡特是4冠，这就是区别。这个动作一共完成3组，每组8次。卡特和罗尼完全就是2种风格，罗尼练完哑铃一丢非常狂野，卡特是直接器械归位。不是说罗尼没素质啊，狂野的训练风格是一方面，就算他把地下铁健身房的房顶掀了都没事儿。第3个动作依然是忽略小重量，直接来到140公斤，史密斯的上斜杠铃卧推，看看有多保守，这个重量都要用史密斯，但是动作质量还是很高的。正因为这安全的训练和他的医疗团队，才能让他在健美中全身而退。一共完成4组，每组全程控制完成8次，最后一组还来了个递减。第4个动作绳索夹胸，他这个角度练下胸更多一点。你看这胸肌拉丝，体脂有多低，随时涂个油彩都能上台比赛。一共加了3组，每组8次。第5个动作想来个蛤蟆功，火云邪神没教他，所以只能来个跪姿俯卧撑了。越简单的动作越高效，2组下来把胸肌榨干了，完全没力气了。练完肯定是要在浴室展示肌肉的，让你见识一下什么叫充了血的面包蟹。这大胸腔大宽肩，你强任你强，但是我就是比你大2圈，你服不服？太饱满了，太大了，脸都肉了一圈。
连训练带展示不到1个小时回家干饭，看来吃才是对卡特最重要的事儿。这又是整了一盘什么？好像是有点蔬菜了。健美运动员啊，每天就是吃睡练，跟养猪是差不多。这就是卡特朴实无华的练胸日。